你们好哈！今天的题目是选一名守卫，帮你打开爱情之门哈。其实主题就是帮你找到那个你们两个爱情帮你们搭桥的人啦，也可以算是找媒人。好，我们来看看是谁。那给你一点时间选择。好，那我想差不多选好了，不啰嗦，我们就开始了。好，那我们就从选择第1号牌的朋友哈，这是1号牌哈。好，今天的题目是选一名守卫，帮你打开爱情之门哈。主要也就是说，来帮你找找你们中间搭桥的人哈，你们感情搭桥的人哈。今天把重点放在这里，然后再看看创造了什么事情哈。来，好，看一下哈。来过一次哈。好，那我们直接从它的位置来翻好了，我们再从旁边的一个状态来翻。来，好，这里好，圣杯7，我觉得他，我觉得他有看到某一些状况，某一些你跟他的关系，所以现在看起来好像是你们是认识的哈。没关系，我看一下这张。哦，圣杯十。还没有不算认识，但是我觉得那个熟悉度没有展现出来哈，所以很有可能是大家也出去玩或是什么，去一个很多人的地方，可能只是介绍，可是完全没有很认真的连接起来哈，那一份感觉没有很认真的连接起来。来，我把这些都翻一下，看一下哈，不过。已经有一个很特别的事情正在形成了，就是因为这张魔术师牌哈，在那一个很棒的事件里，非常重要的事件里面出现，然后它有一个转换点石成金的一个时间感哈，所以我觉得你们虽然前面的认识不算有真正的连接到了哈，但我觉得这一个人可能应该有看到了什么，他好像在下一次的约会或什么，我觉得他会把你们两个都叫出来。我觉得这应该是一个直觉上的，他觉得你们两个很合适哈。这方面，在他的心境上面，他好像有某种幻觉出现在他的直觉里面，他不是一个理性的，他是一个直接的直觉，告诉他说，这两个人每次都可以叫来一起出现呐、所以下一次的一些活动，你们两个会同时被约在一起就对了哈。这边也有说，这边讲的是整个时间的感觉，这是讲一个事情哈，时间上正在迈向那一个事件中。而那个事件正在那一个时间里面逐渐的发展出来，也就是说，下一个让你们见面的那一个事件要慢慢的出现了。为什么这样说？因为有的时候可能我们就讲生日这个比喻好了，生日总要那一天生日吧，总要等到那个时间吧，哈，可能也有这样子的一个概念，所以他可能在想说谁生日，或是他生日，或是什么，外面有什么活动。可以把他跟你都叫出来，这样，所以这边基本上这一个人是你们的共同朋友，只是那一次的前一次的这个见面哈，整个水能量非常淡哈，但是却有一个新的局面有开创出来啦。那至于这一个位置，因为我觉得那一个初见面哈，你们的初见面就只是个打个招呼，讲说对方是谁哈，从哪里来讲，完全没有对到话哈。这两张都说了一个新，我刚说了这个新的局面，这里确实是有一个新的门打开了哈，所以他这一个人确实有做到了他的
责任，它让你们出现在彼此的视野里面了。来，我再看一下别的。好。你们彼此如果你们两个是自己寻找自己，就是你们两个寻找彼此的话，其实会蛮花很长时间的，需要这个人搭桥然后可是旁边有一个点是，你们未来应该会发现你们在工作上面好像有一点点相关，好像你们工作要朝的方向或什么，或是你们两个谈论未来工作的时候，你们的方向感也差不多，两个在这个方面有默契。那你们两个谈论工作的这一件事情是能够加速你们两个感情的，或是关系友好的一个媒介了所以从这里可以看出来，你们不算是一见面的时候就有爱情爆发的，你们是慢慢的从朋友里面找到一些默契，找到一些默契，找到一些交集点，尤其是工作的，也有可能是理财方面的然后会有比较多的对话，会找到比较多的共识。好，来，好，我再看一下这里。先这些。这组牌还蛮不是很直接啦1号牌的朋友，这组牌你们中间有非常多的杂质，有思维上的，其实现在看起来不算同步，然后也有自己个人正在烦恼的事情你们两个的现况都不太适合立刻或是立刻进入一份感情，或是寻找爱情现在附近的状况，因为目前脑子的思维复杂度跟方向感有一点迷失，两个人都有，所以在这个时间，我觉得让你们两个认识，难怪会被设定在就是先从朋友里面，然后也是用最淡的、最遥远的感觉，就是聊工作的事情，没有聊非常深往自己内在去聊的那个东西。那不过这两张牌有在讲说，其实你们两个人的关系的未来的某一个可能性是被看到的，而且会逐步的发现彼此是爱情上面比较接近心里所期待的那个人的人选。可是这一个挖掘这个步骤走到那里，我觉得节奏偏慢，没有那么快，所以。即便这个人把你们两个介绍了，我觉得你们两个现在做朋友的这个时间会拉得比较长一点因为他好像这一个时期对于你们两个来说不适合有爱情的芽发展出来。看这里，牌面都是一些小能量，都没有一些立即的、直接的封闭的爱情上面这些都封闭的，那关系上面的一种新活力，爱情的一个新活力，也是处在一种本来就很弱，而且还迟到，所以大致上可以从这里看出来，你们现在附近的关系就是很可以聊天的朋友，然后大多是聊工作生活上的彼此的感情内在的东西，目前是还聊不到的。好，不过算是一个蛮好的开端了啦，因为我们要相信这一个人的直觉，就是把你们介绍在一起，他其实也是无意识的、不小心的把你们两个介绍在一起。可是他看你们两个的对话跟两个人感觉，他内在就有一个无意识的直觉，认为这两个人应该可以常常同时出现了。所以基于这个点，我再翻2张来看一下他这里的。
这主讯息好淡哦，都是飘过的。好，我看一下，没有，只能说这一个人他未来会非常高频率的，常常同时约你们两个。那他意识到了这是一份帮你们往爱情方面建的路吗？我觉得他没有，他只是觉得很喜欢你们两个，然后也很喜欢你们两个出去的时候出现在他的眼前。他并不是为了让你们两个出现在彼此的眼前，他的概念是这样子。他对于你们两个的未来有一个特殊的想象，比较像是一种感觉，不是一种有画面的想象。这样，他也在摸索为什么他蛮喜欢同时看到你们两个人的。有的时候很多朋友的关系就是这样啦，他也说不上来，但是就被分组了，所以你们两个被他分在同一组里面。那这张牌有讲到一种身体如何去显化一个东西，所以如果压在他这个位置的话，就是他确实会有蛮多邀约，同时邀约你们两个人的行动，然后慢慢的他才会知道他显化的是一份爱情，是帮别人显化了一份爱情。毕竟这里的两扇开门的意义，这边确实是有明确的出现，从这里而来啦。所以后面的发展就是，我觉得他的直觉上是有感受到该有的发展，而不知道是什么样的发展，所以他会持续的成为你们的桥梁，一直搭着你们两个就对了。所以你们两个会很明确的感受到彼此吗？这个先等一下，我看好了哈，我看一下。今天这组牌烽火能量很多，而且整个状况是非常混乱的哈。你们两个的共通点还是需要挖掘的哈，所以本质上你们应该不算是完全雷同的人，还是不太一样。然后在灵魂的距离上，你们两个应该在之前灵魂就已经融合过了，就是说契合过了。你们两个相处，未来相处的状况应该都是蛮和谐的哈，因为从这边看出来，好像以前你们灵魂在不同的时空里或是时代里遇见的时候，就已经调配完成了，只是之后的分离，这一次的再相遇，对于性格上的磨合，这部分就变得没那么重要，它只有需要打破其中的陌生感而已，其他的就都还好哈。而且你们两个人的共通点、共同点的挖掘速度还蛮快的，所以前面就说嘛，你们一开始遇到的时候，对工作的对谈啊什么，节奏其实还蛮快的，很容易就聊下去哈。只是这一个时机点，水能量的缺乏，然后水能量的缺乏，土能量的缺乏，并没有支持你们现在所在的这个时间点的区块，是用来培养你们爱情的关系。倒是比较多的定义是在挖掘对于彼此的好奇心。那加上这一个中间的这一个人会蛮常把你们约在一起的，所以你们的对话空间会变多。可是你们两个自己的对话中间这一段是断的，很奇妙的是，你们私下不会有特别的联络。所以我才说这一组的节奏有点慢了哈。它定义在你们两个走到开始往爱情的路径上的很多牌都是才刚开始走上这条路，都是才刚开始的。连这里都说，连那个要搭到彼岸的船，现在才刚来，准备才要刚上。
很多你们彼此内在该被挖掘的契合度，两个人的合适的东西，都还在一种休眠休息状态，还没有清醒过来，还没有看到，所以才会说这里，我刚刚前面就讲了嘛，他在时间感上面都还在一个过程里，知道有所结果，知道要什么结果，是都还在一个过程里，他好像在熬一个东西了哦。好，尤其从我这边看起来。你们两个自己本身的印象感觉根本都还很淡，如果没有这一个第三个人的撮合，或是他的直觉上同时邀约你们，没有这些高频率，你们会更淡，整个观感上面的发展什么的都会更淡哈。来，我再看一下这里，9，中间的杂讯很多了，你们两个中间的杂讯很多，所以一直都没有直接往爱情的方向走哈。不过这个也还好了哈，因为我们目前看到的只不过是你们两个认识的初期了。来，我来看一下，我们直接直爽的往爱情那个方向来看的话，就是虽然现在已经是算认识了，可是这个爱情的节奏虽然是慢的，我们来看一下整个流程大概的内容起伏应该会是如何哈。好，等一下好，先我看这个部分就好了。都还要认识，还要寻找哈，两个人都还开始走一些方向，还会在自己的空间里面烦恼自己的事情哈，然后大家走到某一个程度上面，才会感觉到彼此内在跟个性方面其实还蛮符合自己心里所期待的那个人哈，然后生活上的一些小相处啊，然后一些工作上的互相协助啊哈，或是一些什么能量都很弱，也就是说你们这组的进展真的非常慢哈，我觉得。做朋友这一段时间拉长，速度都很慢，节奏都很慢。如果你能做什么，我觉得也很难做什么，因为你们彼此，即便我现在告诉你是谁，即便你现在以为是谁，可是都没有那个内在那个水能量都没有出来，他没有那一个超强的吸引力，让你们两个随时都想要遇见或什么这样。慢慢的，你们两个的出现或什么，会因为这一个人的关系，会变成一种习惯，习惯说哦，你常常会出现这样，然后闲聊。所以通常在这样子的点，我都会觉得他就是在等一个很特别的事件发生啦，因为他必须要开启你们两个感受上的某一种很高度的共识。它才有可能转化到爱情的那个方向。现在真的土能量都还蛮少的哈，不过这都是初期阶段了哈。既然整个牌会抓到这个人一定是有原因的。好，来，我再看一下一些其他的哈。今天的牌都很淡哈。这边也是了哈，你们两个慢慢相处之后，就会走到比较稳定的关系里，所谓的稳定关系是，它会比较走向爱情那个方向去。那你们之间的很大的阻碍，这边说了一次，这边说了一次，就是其实你们现在的心，两个人都不是很确定爱情出现的时候，你们想不想要？现在都有，现在你们两个都有这个阻碍哈，所以即便你们两个很靠近，感觉还不错，有爱情的感觉，但你们也不会第一时间觉得说这可能就是可以恋爱的人，因为在某方面来说，你们比较像是等一个对的人出现，比较不像是去找一个很符合自己想象的人的出现，不太一样哈。不能否认的是，从牌面这边一直到这里。目前最好的状况是这一个人的内在的直觉幻觉有发现你们两个很契合，但是你们的觉察、感受各方面都比他的弱很多。你们两个也没有不合哦，因为以灵魂来说，以灵魂的角度来说是非常合适的。可是这一份非常合适，在爱情上面也算吻合，然后就是爱情上也非常吻合。
可是通常如果以灵魂角度来说，非常吻合、非常合适的话，那就表示他有可能会创造出别种身份：恋人、爱人、恋人、呃灵魂伴侣、家人、最好的朋友，他会各都符合哦。只是还好是节制牌，他会比较偏向于是爱情还是会往爱情方向走啦哦，只是就慢了点。主要是因为这组牌打散了，你知道吗？它这个4个能量被吹散了，它没有一个集中，然后4个能量现在也走在完全不同的方向讲。不过幸运的是，因为这一个第3个人常常把你们2个拉在一起哈，所以你们算是在同一个泡泡里面，慢慢的熟悉彼此，慢慢的知道彼此是有爱情的爱了哦，还好是这个。所以今天这个题目，这一个守卫，这一个人哦，为何要把它找出来的重要性，是因为有的时候你不知道爱情从哪里发生。哦，然后那一个创造爱情的人，他也不知道他在创造爱情啦。哦，他只是随着自己的喜欢、舒爽的感觉、自在的感觉去做决定。所以我们常说，你一定要感觉比较舒坦、坦然的方式去做就对了，因为那个才是比较多的正能量的连接。好，来我看一下这里，还好哈。等一下我再说我翻什么。好，确实你们感情上的发展蹦出来是要非常慢的，这边要非常慢哈，也没有办法了。那这里就是，即便去找一些方法，即便去使用一些技巧什么的，是可以加快啦。可是要非常明确知道是这个人，然后你们之间确实是有一些方法是让你们2个爱情能量能够发挥出来的。但是要2个人都愿意，或是2个人都渴望，希望彼此成为恋人这样。可是那通常有这个概念出来说，那就已经是往爱情的方向走。所以我觉得这张牌比较多是给予这一个第3个人，他必须要有更强的直觉，发现说你们2个就是适合在一起，他想要让你们2个在一起，他想要把你们送作对这样子，他才会用更多的方法跟事情创造事情去撮合你们这样，这才是现在目前唯一的捷径。那如果他没有再去做这种推挤，那你们的发展就是慢慢的从朋友多出来。那你们彼此会错过吗？哈，太阳牌出现了哦，那他逆位，我只觉得他的能量弱哦，但它不代表不会出现，但也不代表说你们会错过，你们已经不会错过了啦，只是太多牌，这里哦，然后这里，其实这都说这一组。这一次的遇见，这一次的认识，已经算是你们2个周遭能量里面发挥到最大的一个好事情了。所以后面你们的关系什么要自己好好的把握。然后，但是这个就很吊诡，你完全不知道是谁，我要怎么把握这样？所以这边只能说，就是回到最基本、最简单、最根本的，就是你要尽可能的跟你周遭的人认识、聊天的时候，都要够坦然、够坦诚。不要欺骗，不要包装，什么想法各方面都是真实的，因为你才会跟他有真实的连接，这个节奏可能才会快。哦，这组大概就这些了。我觉得讯息不多了，选1号牌的朋友，我只能说，现在你跟他的关系就是朋友，然后很常聊工作的事，很可以聊天，你们很可以聊天，只是爱情能量的出现。目前还没有那么明显，所以我会把整个希望寄托在这张，因为这张有一点在告诉我说，你们在以前灵魂相遇的时候已经有在一起过了，所以有很多的缺陷、缺点、迷失或者是要学习的东西都已经处理完了。这一次只是一个再相见哦，可是他用比较淡的方式处理，他没有让你们直接进入爱情，可能是因为之前的事情有些防备或什么，我不知道。可是如果他是节制牌出现在我在问灵魂的位置的话，那他就没有所谓在一起会有很大的问题的这个东西啦。现在就变成你们在一起，只是有感觉到，然后看要不要在一起，其实其他都是很合的。所以基于这张牌放在这里，我觉得只要你们没有不见，彼此生活里没有不见，或是不见太久，我觉得你应该是会自然而然的就常常2个人常常一起这样，然后也会自然而然就好像是恋人，然后就变成恋人。
比较像是这个走向哈。好，没关系，来我们来看一下天使牌哈，给一个时间哈，看一下你们两个的能量可能会最大化，感情最有可能会发生的一个未来时间点哈。过去的我们就翻了，好，看最近的距离会有什么，然后给你做一个参考。看一下，是这一张。这张说，其实这张天使的历法里面代表的最好的时间点，好像2个礼拜前有出现过一次哎，你们两个关系有变更好的。你回忆一下2个礼拜前、3个礼拜前，你们有过蛮不错的对话哈。那个时候应该关系有更进阶。好，那如果你没有什么特别感觉的话，那可能再来就是1个月后，然后再来是4个月后这样子，你们会有一个关系上比较近的、比较能爆发出新的情感的一个时间点哈。但是他自己所代表的最强的那个能量是2、3个礼拜前，所以很有可能在某些你看不到的一个端点，或是他的心思里面，可能应该已经有一些新的感觉浮现出来了，只是我们这里未察觉哈。这样子啊，我翻2张好了，基于他说的哦，看看是否有能量上的解答，补助一下哈。上一次的见面2张是有有说已经有一个新的理解有产生了哈，只是还在天堂往人间的掉落的路径上面哦，还在这里，确实是有一个新的感觉有产生的，接下来可能会慢慢的浮现出来。那这边有在说，你们的关系现在的发展不是一种内在直觉或是情感上的突然爆发，说，哎，我怎么喜欢这个人？不是这种。这里说，你们的关系无法盲目的从灵性的角度去创造跟找到，你们的关系确实是要在很不断频繁的相处的累积中，才能够把爱情生产出来，才能够把爱情显化出来哦。看来这组牌有把前面的都解答了，所以才节奏各方面才会很淡很慢啦。因为看来你们的相处次数还不够多啦，哦，那他会渐渐的浮现出来彼此的喜欢，所以这个人应该对你的感觉，跟你感觉到你喜欢他，也会慢慢的浮现出来哈。所以这一把钥匙不一定是他让你发现他喜欢你，有可能是你喜欢他也算哈。基本上从这组看，你们两个对于感情的浮现的同步率应该差不多，因为这组牌我们不太看得到分开来的一个讯号，都比较讲你们两个人的现况哦。好，那大致上叫你再等待一下，下个月应该有一次最近的，再接下来就是再等2个月啊，2个月，然后可能再3个月这样，所以你们其实每2个月半应该都还是会遇到一次了。哦，我觉得频率还蛮高的，哦，频率还蛮高的。好，好，来看一下他的性格上的优点哈，翻2张就好了，不要讲太多了。来第一张，猪龙哈，他其实跟你的兴趣各方面还蛮相同的。这个我们刚前面有讲，我刚是不是说
你们在生活可能对投资、理财、工作、金钱的东西，你们可以聊是差不多话题的。所以其实你们在一开始的时候就有这个兴趣，其实是差不多的哈。你再回顾一下，看看可能是谁哈。然后再来是陶迷哦，这张牌我很少翻到。他是一个乐观积极的人哈，所以他是一个正能量很强的人，你应该感受得到了哈，所以他应该也是个开朗的人或什么的。好，这2张再来动物灵牌给你看一下。基于这组牌给你3个建议了哈，3个生活上的建议或是这组牌的建议，看看能不能另外再从这3张牌看到这组牌的一个契机。这张牌在说最近你的家人能量还不错哈。如果你有一些烦恼的话，可以先依赖一下家人哈。现在家里的人的能量还不错。那这里的话，就是说有一些你所期盼的好事，或是你之前所努力的事情，差不多有一个好的结果，快靠近了。然后再搭配这里哈，这里在说最近你的内在直觉能量蛮强的哈，可以多相信一下你的直觉去做事情哦。因为这张牌讲说女祭司牌的能量，内在的一些月亮能量都出现了哈，所以最近你可以先依赖一下你的直觉，不要那么多的理性判断哈，不一定是爱情哦，他说其他的事情哦。好，那这就是1号牌的朋友哈，有点小可惜。就是好不容易这一个人已经有创造出你们2个相遇的那一个时间点都有了，可是对于整个爱情的发展的节奏上的定义来说，都说才刚开始走，正在缓慢的进行中。哦，这2张牌大的牌，都还在缓慢的进行中。不过这2张牌都是好牌，这2张牌的目标都是会具体实践出来。那一个想要显化的爱情，这2个都有，只是它都还在过程中，还没有到达那个点，但是有那个成功的点跟具体的事物出来，所以只能说第一组的可惜是在于时间上还在进行中了哈，没有那么快显化出来。那你唯一能做的是，这个我们非常常讲哦，就是记得跟任何人相处的时候，要用非常坦诚的方式表达，因为这个人他无法辨别你表达出来的东西是真的假的，他都会觉得是真的好的。所以你越是坦诚的表达你自己，你们互相接受的能量的连接，就会我觉得会越快速、越真诚哈，会连接的越扎实了哈。因为如果你过度的包装，你没有很坦诚的话，你所释放出来的能量，它虽然接住了，可是当你回归到自我的时候，这个能量会断掉了。所以还是要用坦诚的能量去跟别人做连接，因为你在任何的变化量的情境下，那个都还是你真的你自己，所以那个连接不会断。好，那就这样哈，这是1号牌的朋友，那差不多就到这里哈。那谢谢你们来听后，祝福你。来，接下来是选择2号牌的朋友哈。那今天的题目是选一个守卫帮你打开爱情之门哈。2号牌在哪里了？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记得2号牌哈？就是死神牌，绿色的，忘了拿出来我看一下哦。那今天这组牌啦哈，很特别，就是在找那一个帮你们搭桥的人哈，帮你们做媒的人哈，帮你们2个关系连在一起的人哈。好。好好，那来，我们来简单洗一下哈。我们要先翻出那一个人的位置所散发的能量哈。好，好，那我想再一次。来，今天的牌为什么能量上都给的比较弱哈？不过没有关系，我来感受一下这一个讯号在什么。他现在应该
通常啦，这个题目我都会认为，其实他已经认识你们两个人。如果不认识他，这个能量连接不会在这个时候翻出来了。他已经认识你们两个人了，可是他现在正在把两个你跟他所处的不同的朋友圈正在拉拢在一起。他有可能现在正认识了两个完全不同的朋友圈，但是他又想要让这两个朋友圈的人认识。今天应该三组牌都会有这个特色了，但是这里没有那么顺。因为他现在才刚正在熟悉其中一个他比较陌生的朋友圈，他跟一个蛮熟，他正在熟悉另外一圈。那看来你们两个，我先直接确定一下两个人认识的状况了哈。来，这里哈，好，等一下哈，来指引哦。我先把一些我想看的位置的都先翻出来。好，这里。来，好，这样比较快，不用再拖延哈。我看看，你们在逐渐认识中，还没有认识哦，还没有认识。那很有一个机会是，这个人可能是。我说他在把两个朋友圈拉拢在一起，我觉得他在拉拢的是他在连接的啦，是两个工作领域不同的人，所以他有可能是工作上面的，因为这边看到说你们应该会在工作上认识哈，但是你们现在还没有认识，但是他已经逐渐进入要认识的阶段了，所以他这一个正在连接两边的人的能量，难怪他这个复杂性有出来了哈，五权杖，他这个复杂性有出来，他面对蛮多复杂的东西哈。看来他正在处理中，所以你们认识他有可能是两边不同公司、不同单位的人、不同合作计划的人，还要开会，然后你们可能就认识，然后应该会有这一种联系上会认识哈。来，我看一下这些。这边说他的能量其实算是会直奔你这里而来，可是他一个关键点是他现在他必须要在一个认识之后，他对你的感觉、好奇心各方面才会衍生出来，而直奔往你这边来了哈。现在的方向还没有出现，但是会有，因为这边我要看的是否会因为某种阴错阳差而错过。这边是说没有，然后你们的能量它确实。在某一个诠释的角度上，他会在一个转折之后才会对齐你，他没有直接，他会在一个转折之后才会对齐你。这里这个塔牌也在讲说，这一个转折，它其实就代表了那一个转折，那个转折的事情还蛮大的哈，能量蛮大的啦，不一定是事情蛮大。我觉得他那个能量比较代表说，他认识了你之后，那个观感应该会突兀于工作之间，所以他对你会有特别的情感上的东西。那你们一开始见面就个性上的连结一拍即合，契合度高吗？高，这边说是高的哈。那这里我们等一下再翻哈，我先把这里压一下，我等一下再翻哈，免得我忘记。来，这里我等一下翻哈。来，我们先看其他，因为其他这边还有东西哈。都还是一些比较复杂的能量哈，你们之间会有蛮多复杂的事情，看来真的是工作上面的那一个关系，它不是人际关系的，它有很复杂的一些判断、逻辑、整理。这些能量都需要在风的状况下能1、2、3都算哈，所以你们的两方，他现在所处的两方的关系的能量是两个不是相同逻辑的风，微风、强风，冬天的风、夏天的风，清晨的风、午后的风不同，所以他这边需要融合两种不同的观念做结合哈，然后他会在一个工作上的形式上面会遇见，那突破了之间的一些想法上的不同，然后会开创一个新的时间结构。所谓的开创一个新的结构，就是说前面可能要谈合作，好，确定要谈合作了，后面会进入一个新的时间节奏，这是不一样的。因为前面它算是一种凑合阶段，后面是一种已经组合完的，然后合作阶段，所以不一样。这边在讲事件情况什么。整个时间上是会开创一个新的局面了哈，所以从这点看起来，我觉得不偏不倚的应该是在工作上的啦，因为他这一个所有的风的判断，我觉得都不是所谓人际关系上面的，因为他如果是人际关系上面的，我觉得他不需要这么精致的风能量去做很多的搭配跟组合，因为如果是一般。生活交集，我觉得不需要出这么多的风能量。我试着去用风能量来解释，如果它是工作以外的，是生活遇见的话，我看看它是不是有合理的诠释方式哈。
我觉得最多，也就只有你们在工作以外的环境里面认识之后，发现你们的交集点是有雷同的工作，最多就这样。可是我觉得他这一个转向会在这一个前面就被挡住了，所以我没有那么支持这个想法。但是他也可以这样解释，不过我觉得这个能量算小，所以我说最多只能解释到这里，因为它后面的延续性我没有接到哈。好，再看一下各方面，你看连指引的东西都还是宝剑能量哈。他的意思是说，这一份风的组合完之后，会在新的领域、新的界限、新的环境、就像这边说的啦哈，会有一些转折、新局、新的转折嘛，那个位置才会有新的融合状态哦。这个船、这个风、这个海洋必须要渡过哈。那这一个渡过是你们这份关系引领了，这份关系将要形成前，它被引领的那个动机了。所以这样讲起来，它其实也是一个无意识的状态，要把两群不同的人。需要做一些联系，也许只是一个简单的连续只是工作上的一个窗口，打电话认识，然后在工作场合认识，大家有所交汇，也不用真的深刻的认识。可是这一个认识却创造了你们两个相见的时间点。这里是在处理这整个中间的复杂性。距离上确实有一个领衔这一个能量的更大的能量有在你的附近出现，所以。98，这里确实是有一个被注意到的比较远的好的选择的能量会在附近出现，而这个选择这里有更强的能量去做了选择，所以我觉得这个能量应该是代表的是他。这里所谓的这个搭桥的人，应该就是他。它拉近了这两个能量的靠近在这里。那这个是属于一个比较远的路径，可能是他在对于这一个合作的时候，他前面做了一些很多的选择，然后终于被他知道或是确定要去跟什么单位合作，要去找什么人在这里，所以他对于那一个要来的那一个人所待的单位的评价算蛮高的。评价算蛮高，因为它经过筛选之后才出现来，我看一下现况好，现况已经出现了确实是有一个确实是有一个现况已经改变中，所以他已经做出选择了。所以你们的相遇相见那个时间点应该已经要出来了，他已经做出选择，他还不是一个规划中，他不是路径上的。这里有一个东西，如果你有兴趣，你可以去看1号牌。1号牌有一个状况是，无论什么情况，你们都已经很靠近了，事情也在发生中了，可是牌面上竟然出现5张牌，都说时间正在拖慢中，时间才刚开始，时间还要再延续一段。可是这一组牌都没有，这一组牌已经到了后端，很多东西都已经决定了，只差发生。连这里的所谓的要去到了彼岸的这个东西，也已经到了彼岸了，渡河都渡完了，前面的挣扎，期待日落之后，到了明天的新局都已经结束了所以差不多你们相遇的时间应该是算要近了啦好，我看一下这里能量，所以他的能量不错。他带来这个人所带来的，他原本的动机跟他的想法，所以他这个算是你们两个见面的贵人，然后，所以你最近工作上如果有一个领导的人领袖气质，或是他是处理某一个案子的人很多人都要听他，他决定很多事情。他本身带了一个蛮好的能量，他所带来的这个机会，整个环境的场域各方面都有一种沃土的感觉，很好种出很好的能量的东西的感觉。所以他不只是一个贵人的方式了，我觉得他也算是一种你们两个相遇前的一个福星所以如果你有感受到你最近一直在跟着某一个工作上的领袖啊，或是主管我觉得你可以好好的跟着他，因为我觉得这一个人算是 lucky star 好，然后我来翻一下别的刚刚纠正一下这个是恶魔牌这才是死神好，我看一下这个部分还不错先不用太翻了，因为我觉得都已经差不多出来。来，
你们哈，你跟我们现在前面大概相遇的时间点差不多要出现，然后我们来讲你们两个相遇之后，你们能量上哈、灵魂上的距离本身，如果了哈，我们讲一个累积很多世，一世、二世、三世，可能现在是第六世、第几世、第五世、第四世，这样已经好几次了哈。你们之前就已经认识了，你们已经熟悉过了哈。他这个人一出来的时候，你会有一种非常强的熟悉感。他不一定是你小时候，或是你以前的同学，或是你小时候记忆童年的那种熟悉感，你就会觉得这个人很熟悉。他这个熟悉不一定是契合。不一定是个性上的契合，各方面你们是一拍即合，不是他这个比较像是说，不管他讲什么，你都能够感觉心平气和的去听他说，跟他在一起的时候很舒服。无论他讲什么，你没听过，你认同不认同，有听过各方面，你就觉得喜欢听他讲话，喜欢跟他相处。你们两个一相处起来的时候会有这个感觉，因为你们的灵魂距离不重要，重点是你们在很多之前的相遇的时候都已经修正完了你们相处的模式，所以是一个非常熟悉的感觉。那你们生活的同步率还蛮一致的。什么时候起床，什么时候去运动，什么时候要上班，什么时候下班，什么时候想吃东西，什么，你们的生活节奏上面是还蛮一致的。你们很适合生活在一起，你们对于居家的感觉，对未来的感觉，跟情人在一起的感觉，未来各方面都很契合哦。而且在生活工作上面，你们还互助性很强。哇，这张牌已经揭露了，这张牌其实已经讲清楚了，这一个人这一个成为你们的贵人，把你们连接在一起，这个人的眼光有多独到。他还看到了两边的契合度之外，他还撮合了你们，你们在生活上、工作上各方面都还成为一种互助的关系，很强哈。好，所以其实你2号牌的朋友，这个人就只差相遇啦。这个跟我前几天有一组牌很像哈，就只差相遇，而且也是工作上的，所以这组牌可能跟某一个重复了哈，所以可能又再抓到一样的人了。哦，只是这一次讲的更细哈，他就是真的是两个工作要合作起来，在里面出现的人哦，你们情感上、生活上、理性、感性上面都是非常契合的，完全没问题，就真的差遇见而已。而且这边还在全新重塑了你们灵魂的距离，本身已经不重要了哈，你们就是一个再相聚，对吧？来，我再看到这里哈，你们这一次的再相聚、再相遇。我刚刚前面已经说了，它会一个转弯嘛，你们会衍生出除了工作以外的新的感觉，那是因为这个直觉上你们就知道说你们已经认识很久了，各方面的合适度、熟悉度就会再出爆发起来，所以很有可能，我觉得有非常高的几率，你们私底下就会直接再约见面，而跟工作没有关系的。哦，你们在一开始见面之后就会有这个默契，目前看起来是会出现的啦。哈，我看一下这里。你看哦，都已经出到权杖8了，它是立即会发展出来的，所以就差见面。来，这2张牌我要看的是说，你们的关系上是不是会慢慢的才会进入爱情？这边已经说不是了，这边确实也说不是了。这里是说你们两个一开始的时候就整个能量各方面已经节制牌都出了，爱情上就是凑合度很强哈。那这边也说它就是一个新的冒险、新的局面，可是就是要差这个转折。你看3张牌、4张了，其实这张也算，4张牌都说你们相遇之后会有一个大转折，除了工作上的转折，转然后后面才延伸到这里，所以我们常说，有的时候你做很多事情的时候，如果你的直觉上是很清晰的，其实可以多依赖跟仰赖你的直觉，因为这一个人我相信他虽然感觉上是在处理风能量的很多逻辑的很多判断的，可是我觉得他这里的直觉非常强。他这个火能量有抵抗，他被3种风能量所包围，可是他并没有被熄灭，他反而是火势更强，所以他的内在的直觉我觉得更强，他所对抗的复杂性很高，可是并没有熄灭他，因为这张牌讲的是某种胜利，但是也有一种掠夺，表示他是最后胜利的那一个火能量所以我相信他内在的直觉非常明朗，非常对，尤其前面这里它踩在一个有丰沛滋润的土壤，也不能说土壤啦，因为如果它是怎么讲？它如果是
金币皇后，它会比较像土壤，可是我觉得它的滋养方式不同哈。这个皇后权杖，它讲的比较像是太阳雨，你可以想到是这种太阳雨的感觉，也算是一种滋养的方式。所以他所得到的那一份直觉是能够丰沛他内在的自信心，还有那一个活力的。好，所以从这一点看出来，他虽然没有意识到是要把你们两个撮合在一起，可是他有一种直觉，觉得这两股能量里面有好的能量是可以结合的。所以这里印证了你们彼此是远道而来的一个灵魂，遇见之后就会有一种很不错的能量的契合度，就会立刻展开出来了哈。整个2号牌的讯息我觉得很顺，它顺的是说它在一个合理的故事线里面发生，它不是巧合，它不是随机的，而都是在两股能量已经完整到不行的时候遇见，而且还是有一个中间值去确定两边能量是非常是具体的去确定两边能量是很好的，然后做一个好的结合，整个都是水到渠成，而且是健康的哈。来，我们来看一下其中比较受阻碍的东西。也没有啦，也没有太多的阻碍了哈，就只是过度的判断、过度的检查、过度的检验，可是还好这关过得了哈。好，我再看一下有没有别的位置的东西哈。同步迷雾的离我家的手机对这里是，好，这些都已经可以了哈，路径上也对了。我看一下有没有底下需要再慢慢浮现的东西。也没有哈，这是工作上的未来的展望会慢慢在这。好。这组因为有点顺哈，所以很多东西都不需要再去特别翻什么牌去解答哈。来，基于某些合适能量的话，我再对于这张翻一张哈，然后对，我觉得这里3张其实差不多的东西，我再翻一张做一个更深的解释看。这边有说有做一个提醒哈，你们两个其实有一个小小的缺点，就是过度使用善良。过度使用善良，这个跟你们的感情没有关系，只是他在你们两个，因为他这边在讲，我这边讲的是说，当你跟某个人很契合、很熟悉、很一致，或是很像 twins 的时候，你们两个的缺点就会同一致。所以这边在提醒说，你们有一个过度的善良乱使用，记得善良的那个点要给予对的位置，愚蠢的善良本身也是一种错误哈，记得这个东西哈。来，我再看一下这个转折的点哈，因为我觉得他这边这一个三角有在讲一些转折的东西哈，我觉得看一下它，好3就好了，好，也还好哈，它没有这个转折，并没有什么太大的阻碍。它只是说这一份转折，就只是你们两个人的精神跟物质上面的一个还完美结合的一个时间点而已。好，那它确实，你看它也是圣杯3，所以它必须需要其他外在协力的能量。你们两个都信了那个能量，就它然后来去做一个结合，所以这里也都通没有什么太难的东西，没有什么太觉得我无法理解为什么是这个牌面的东西。好，这组牌比较快和2号牌，那我们来看一下时间点哈。这个是我大家最喜欢看的，就是那我刚刚说，因为这个风工作差不多快遇到了哈。通常天使牌它有可能会告诉你说快遇到，或是已经遇见过了哦。我们看就知道了哈。来，我们先看一下这张牌给的时间点哈。可是通常我们是翻接下来啦，接下来这里好了。我看一下天使牌历法上面给的这个，他这边有说最强的能量好像上个礼拜有出现过，所以上个礼拜应该在如果有你有感觉到上礼拜其实在工作的开会里面已经有遇到了，那个应该算是已经是第一次见面。你思考一下，大概15天内的时候，可能有一个会见面合作谈的，他已经出现过了哈。这里有说暗示最强的，如果没有你没有感觉，再来可能就是1个月后，差不多就1个月后。如果再接下来就1个月之后，再2个月后才会再出现这样，这是最近的距离了。可是2个月后的，他可能2个月后再过半个月，差不多是这样最近的距离。你可以感觉一下，感受一下，大概去回味一下，是不是有这个状况出现了哈？这边暗示的时间表是这样了哈。
我帮你抓的比较广啦。那好，如果有的话，你可以确定，如果你真的有在开会的时候，你可以确定一下里面的人员哈。不过因为这里的土能量蛮多的，同步能量蛮多的，所以它并不会在一开始见面的时候就对你的喜欢表达的这么清晰。但他会在工作的表现上面表达出他的能力跟魅力，那就是他的水能量跟喜欢能量已经在展现出来了。基本上，我觉得他会有私下的跟你邀约，跟工作无关的。他可能会私下先从讯息或什么先跟你闲聊，然后再约出去这样子。好，我觉得这个机会还蛮大的，因为我觉得他这个风能量这些转折。加上一些还很不错的火能量，我觉得他会愿意冒险，他会愿意突破这份关系，不要只局限在工作里面。好，来看一下2张他的个性优点哈。我们之前都翻3张，那我这次翻2张就好了，因为有时候觉得重复率很高哈。你看又出现了。好，这个是他其实生活上面的兴趣跟你会相投，然后跟你兴趣蛮同的，这里其实讲一清二楚，其实有出现这个。好，再来一张哈。好，这张是说他其实是很适合成为你的灵魂伴侣的人。这2张其实就是，即便你们没有成为恋人啦，未来的状况，他都是一个能够成为你很重要的伙伴角色、朋友的人啦。他也许你们也看过很多人嘛，他们在一起过，可是就算和平分手之后，他们还是平常都黏在一起。那就因为他的灵魂伴侣的灵魂交集的能量非常强，好，所以情侣关系就不会框限于他们要用什么样的关系才能走下去了。那这个人有这个特色。好，再来我们来看动物灵牌给你3个生活上的建议，或是这组牌的建议哈。来，第1张最近很常翻到这张哈。这张就讲说，你近期如果你有一些疑难杂症，或者心里有一些东西过不去、想不通的话，去问一下你身边你觉得比较有智慧的人。再次提醒，不要找你最好的朋友，除非你最好的朋友是你觉得最有智慧的人。可是这里在讲的是说，排除掉好朋友跟友好关系，去找你觉得你身边认识最有智慧的人，他能够立刻帮你内在的一些疑难杂症找到解答哈。好，再来是。这里，我觉得这张牌呼应了这个。这里在讲说，最近可能会有一些小小的戏法跟小小的欺骗会出现。那我觉得呼应这张，我觉得不要太泛滥的使用你的善良，这样就比较不容易被欺骗了哈。这个要注意一下哈。好，再一张哈。这张牌出的时候，我都会觉得，因为这张牌所属的那个恋情恋人跟恋人牌比较不一样，它这个是微风，是慢慢的驶入进来的微风，所以我认为他在讲说，其实爱情已经来到身边了啦哈。通常翻到这张牌，我都会告诉你说，爱情已经来到身边了。而且它会停留，因为你看蝴蝶嘛，它到花朵上面它会停留，它会采蜜，它不会一去就沾了就走。可是原本我们的恋人牌它是去沾了就走，我都会说那个是急速的风。可是这张牌的恋人的意味不是这一个，所以我告诉你说，爱情其实慢慢的靠近中你要乐观的期待一下。好，那就这样这是2号牌的朋友，这一组跟之前的讯息重叠大概2-3次，有非常明确的讯息。如果你之前的牌也有雷同出现的，差不多就是那个人只是我们在更全面的、更立体化整个情景好，那就这样那谢谢你们来听祝福你。好，接下来是选择3号牌的朋友今天的题目是选一个守卫然后帮你打开爱情之门，其实就是在找那个帮你们2个能量搭桥的人那通常会到这个时间点之后，表示已经有这一个人，表示基本上你们应该已经算认识。可是以前2组牌的经验，我发现有一组是
这一个中间搭桥的人应该是说这两组都是中间这个搭桥的人已经认识你们两个，但是有没有拉进来不确定哦。好，那基于这个点，我们直接来看，先翻一张哈，前两组都没有翻的一个位置，就是你们认识了吗？来，6是说认识了，而且以前就认识了，而且很久以前认识，中间有断过这一次，因为某种原因，我修正一下哈，以前认识，但是不熟，好，那这一次的回来有让有一个很特别的互助能量，让你们可能是你是他的贵人，或是他是你的贵人的方式来出现在你面前，这样。那我觉得应该很有机会，在一遇到的时候，就立刻发现说，怎么是你会有这个意外的感觉。好，但是我们抽掉6这个数字哈，因为我通常这个牌出现的时候，我会把各种6的能量都一起讲哈，宝剑6、圣杯6哈、权杖6的能量都会一起讲。那如果我们抽掉6的能量，我们就只讲土能量到6的这一个能量上来说，应该算是工作上你们最好的相遇时间来了。哦，最好的相遇时间来了，你们两个可能会互助，然后可能就是两个非常需要彼此的能量，这个时间点出现了。通常啦，数字牌出现的时候，我都会觉得它的能量不够强，不够多，所以我们再翻一张来补助一下哈，来把这个你们是否相遇的能量点来做一个比较抽象或者炼金的方式来确定一下。好，这边说其实这两张牌一样这两张牌这个贵人的意念跟这个智慧的守护星的回归其实是一样的。那只是我们要把范围再说到更生活面一点，就是他应该真的是在一个跟能力发挥能力的范围里面的场域有关，所以他真的应该算是工作方面的相遇了哈。我觉得这一个桥大概就是往这个方向去搭了哈。算见到了，见到的能量的比例比较高，当然还是有差一点不见到，但是应该有蛮高的比例已经算见到了，已经熟悉回来了哈，已经熟悉回来了。来，再来我们来看一下搭桥的能量哈。好，新的局面已经展开了，你们两个的关系哈，新的局面已经双重展开，所以确实，我觉得这里就蛮符合这里说的了。回来，重新来，新的局面，然后一种惊讶感哈，因为这边的新的事情、新的样貌哈、新的时间点都有出现哈，而且是一种非常融合的状态，确实是会有一种家人回归的那一种幸福感，好像很久没见、很久没回家的感觉，确实是有。所以这5张牌确实讲了一个你认识的人的再见面啦，我觉得有这个能量。只是这一次的再见面，物换星移了，很多东西都改变了但是都往更上面一个层次。你们两个的故事线这一次要展开新的故事线了你们已经分开很久，分离很久了，这样。这里的话，我这里就可以先不翻了，我可以往这里翻哈。我翻一个东西，一样的东西哈。这边说，如果以我们最近很时髦的概念，就是以灵魂家族的概念，一个花瓣打散。这边说，你们自始至终都是在同一朵花上面的灵魂家族的距离。你们一直都是2次都讲了，所以才会这里都在讲一个回来新的局面的开始。
你们分开了，花瓣打散了之后又回来，这一次有，所以你们一遇到的时候，其实还蛮熟悉彼此的。他的熟悉不是说你们两个是相像的，而是你们经过了好几次的相处，好几次的相处，好几次灵魂相遇的相处之后，现在已经成熟到很容易熟悉彼此，而可以开创新的局面了。这一次，那以现在的状况来说，我不认为他有直接进入爱情，可是反而有一种突然找回了失去已久的一个感情，或是好朋友。我觉得比较多的是朋友的感情，然后，我认为3号牌比较特别。这一个搭桥的人，其实他当初让你们两个见面，事情还没有出现呢，让你们两个见面，他其实只是觉得这是彼此都是一个非常好的人，不错的人，他想介绍，只有这样而已哦。那场合还没有说，场合没有说是什么场合，可是他有让你们两个以新朋友跟他觉得是不错的朋友跟不错的人让你们见面的这个态度有出现，可是他没有想到你们两个一见面之后会这么合适，会这么熟悉，原来你们已经认识过了。这一组非常特别强调这一点哈。那更重要的是愚人牌这个位置了。愚人牌的故事，你要把它当成是0到21哈，0不算1到21，它其实是一个周期性的循环。人生里有一个周期性的循环，1、21，然后再回到1、21这样。0我们要剔除，因为它是主角的角色，所以这里也真的在暗示了这个金币6的回来。好，金币不能说金币6号的回来再去，回来再去的这个循环里面哈。那这里都讲说，这是一个你们本身就是一个家族的感觉，都在附近，没有远，只是离开家里一阵子，然后再回来的感觉。其实这6张牌其实讲了一个很饱满的讯息啦，就是你们的关系其实可以升华到各种，不一定只是恋人啦。可能这一次的相遇，这一次的再回来，好像已经成熟到能量已经满足到是可以成为恋人的，何不妨试试看哈？好，这组的翻的节奏比较特别哈，主要是因为可能题目，所以我们会这样子翻哈。来看一下这里，我看一下这里，哇，都是很好的牌哈。这一次呢，其实你们两个因为有一个新的改变、新的成长，灵魂各方面已经有一些各种不同的转换的时候，其实你们这一次回来的时候有一个很强的致命的吸引力，让你们确实有爱情的能量有发现出来。你们这次的相遇一开始就已经站在爱情的点上面，节制牌有说，所以很有可能会一触即发有爱情的方向，然后私底下会在见面。各方面的，你们应该会黏腻度就会再次起来，然后你们会发现彼此身上有非常多崭新的不同，让人非常好奇，会想要探查以前的故事发生什么，你的人生发生什么事情。你们离开了太远，那我不确定你们以前感情好不好，可是从这里的能量看起来，你们以前有深刻的感情过哦，可能是就不知道从哪一个时段就不见了，然后内在心里有一种很平静的安慰，我想你们懂了，因为他这个回归确实是内在平静有一个安慰，然后好像人生都成长到某一个重要的时间点，再让你们相遇是一种找回来的一种幸运。好，这里都有。我再看一下。好，那这一份相遇没有特别说是工作上还是私人生活上，可是我觉得他这里讲的。算工作上吗？还是社交场合？我觉得他其实到目前，我觉得社交场合的讯息蛮重的。但是我觉得我们另外直接翻好了啦。好，就2张牌来确定一下，分类一下到底是不是工作场合，还是一些社交场合遇见哈。好，这么特别。
私下的朋友见面哦。我觉得他真的这一个搭桥的人，他真的只是觉得想介绍朋友的概念去让你们两个见面哦。他的心情跟乐观的感觉、直觉的感觉非常强。他觉得这两个人，他就可能跟他的朋友谈话，跟你谈话，他觉得说，我想到一个人，我觉得他可以介绍你认识，是这样子的一个态度。他这一份直觉在内心是非常明亮的，而且是准确的。还好，我觉得还好，他突然想到这一件事情，所以我觉得他在介绍你们两个认识之前的这一个段落，他确实跟你们两个的接触的比较频繁，所以他的灵感会在这个范围里面，他知道了。好，这组很短暂哈，因为讯息很明确。没有什么特别我需要翻的，来，我帮你翻一张他现在的现况，好不好？他现在的状况哈，还有他现在离你的距离，好了哈，来，因为还没有介绍嘛哈，还没有遇见哈，遇见了，sorry， 已经遇见了哈，来看一下他现在的现况，所以距离就不用了，来，他现在他生活很稳定。好，然后已经蛮确定自己人生要什么，他已经在往他自己人生该走的方向走去了哈。所以你认识他的时候，在某个角度来说，他已经完全体了啦，差不多完全体了，所以已经可以开始分享人生，或是已经经历过很多事情之后的转换成长了，所以他才能够展现出一个完美的魅力啊。所以你们再次见面的时候，你们才能够很强烈的互相吸引住啊。所以在这一种能量的对齐跟完整性的平衡上，我觉得你应该现阶段，你应该也把你的人生处理的不错了。现在这个状况，你们两个确实是很适合恋爱的，很适合恋爱的。只是这一份灵感跟直觉有没有在你们两个见面的时候浮现出来？这里说有，哈。来，我看一下这里，这边说确实你们两个人相遇还是需要他人的帮忙，还是需要别人的去指引哈，但是这个已经是之前了，那个指引的人已经出现了。好，那这里能量，然后他应该上一段恋情结束，治愈、治疗、恢复花了一段时间，所以他可能单身好一段时间，而且他在他的概念上，他也觉得。他已经塑造出他觉得他自己一个人生活也没有关系。他其实对爱情的渴望程度有，但是他没有表现在外在这么多。他其实遇到你的时候，我在能量的分配上觉得他其实没有在第一时间渴望说跟你会有爱情的方向。可是因为渐渐的，你们在彼此身上有发现新的吸引力，所以他这一个说不定可以在一起的念头才有慢慢在浮现，出来。好，来看一下我们中间的一些阻碍或什么。你们彼此还需要再更多认识新的彼此，因为你们两个都已经跟以前不一样了，3号牌的讯息很窄他这个人就是认识了，他不是全新的人那如果你这里没有对应到，你可以去看前两张牌，前两组牌，因为这一组确实是很精确的，就是它是一个旧朋友、老朋友的回归。不过，如果你听到这里你还没移开，然后跟你所想的这个方向都还不太一样的话，那我可以给你一个建议有的时候这组牌讲的是一个未来性的，有的时候它讲的是未来性的，因为你现在来看这张牌的时候，以共识性的概念，它并不是一种我们会在同一个同步的时间里面遇到这组牌，所以以共识性的概念来说，也许这组牌讲的是你跟他遇见的未来性，所以你现在没有感觉，没有这个人，那你要做的一件事情是，这边已经说了，它是一个旧的。我跟你说，这组牌虽然出的是金币6，可是我第一时间拿到的时候，圣杯6的能量特别强，所以我会把金币6跟圣杯6的能量讲在一起。因为我翻开来的时候，先闪过了圣杯6的能量，而不是金币6的。所以我第一时间没有讲说他是一个贵人出现在你工作上面，没有，我把它讲成是他是一个回归的人。以直觉的概念来说。如果一开始我得到的是这个方向，那以共识性的角度跟使用的方法来说，那表示
如果最近有同学会，有老朋友的聚会，或是你好久不见的人要邀请你去什么生日什么，然后去见见老朋友或什么的，赶快去，表示那个能量在那里，好，赶快去。他不会，因为你要知道，他有一些巧合。为什么你会在看到这组牌之后，才开始出现了有旧的朋友的同学会的邀约，或是你最近才遇到了，结果你会遇到了这组牌？其实它就是因为它的那一个讯号出现了，所以你要去捕捉它，你也可以去创造它，去参加，或是去邀约，你甚至可以去创办说同学会，都有可能。有很多东西是需要你去以身体来显化结果，以身体来显化结果，这个是物理上去显化结果，这本来就是我们每天都在做的事情，只是没有在这个时候被提醒你。可是这组牌，如果你要我说，你选了3号，你对他很有强烈的感觉，可是目前讲起来你都没有感觉到这个人，那表示转折就在这里，就差在时间点。时间是间歇的，什么叫时间是间歇的？它可能在这里，它可能在这里，它可能在这里。这是你人生的时间的区块，你不一定有的时候在这里，有的时候在这里，有的时候在这里，它不是一条线的，它只会讲1、2、3、4、5、6、7、8、9，没有，它有时候是间歇上下浮动的。所以你今天来看到这组牌，可能在这个时间的间歇来说，这组牌是告诉你这未来式，所以你还没有遇到，你还没有去创造去遇到这一个你以前就认识的人，所以你要去创造那个机会。哦，这是3号牌的另外一条支线。有的时候我们看这一些占卜什么的，你要这样子想事情，因为毕竟占卜这个东西，星象刚刚有的时候它共识性很强。所谓的共识性来说，就是说今天你会看到这组牌，并不是在特定的时间内才能看到的。所以我们整个影片前面一开始那个影片开头都会说无时间限制，就是说它不是你今天我发片，你今天看，下个礼拜就没有用了，不是这样。它有可能会在未来某一天，你打开 YouTube 的时候，它突然在跳出来的时候，你就点开来看，你可能会做出完全不同的选择，或是你已经忘记你上次做的选择，或是那一个旧的影片你从来没有遇到，那就表示这个时候你是需要点开来看的，看看。那看的内容也不一定是要你全部看到才得到讯息，你可以跳着看啊，因为表示讯息也是间歇的跳着在不同的时间线给你的。好，你也可以跳着看看它有没有适合的讯息出现啊。所以3号牌的时候，刚刚我突然觉得有一个怀疑的感觉，或是找不到的感觉有出现，所以我给你这一个方向。这个我很少讲了哈，这个我平常我也不想不到，可是我现在就觉得应该可以跟你们讲这个东西哈。所以3号牌的朋友，如果你有听到这里，你记得可以去创造一些去跟老朋友见面的机会，也是有机会创造出那一个线的啦。我们常说那个故事线，所以那故事线你要自己去把它发展出来哈。好。3号牌这里多讲哈，因为3号牌很顺，其实已经没有什么特别的东西可以讲了，那你就去期待一下哈。慢慢的，你们的交流会再更多啦，会再更多。那我看一下哈，是想好3号牌就这样哈。那我来看一下，时间上已经遇到了哈，所以时间上我们再翻一下，你们下一次见面的最好的时间点可能会在什么地方哈？看看天使给的讯息哈。刚刚有一张牌闪出来，我没有看到，还是这张？来，好，这张。我看一下哈，如果以近期最靠近的话，可能下礼拜会有一次，他的历法上这么说。再来就是3个月后，下礼拜3个月后，可是他的这一个天使最强的，你们能量相遇之后最强的，可能就是要到10月最后一周。那他这个最强的意思是说，可能那个时候会确定在一起或什么，就反正那个时候能量会最强，或是之前就已经确定在一起，可是那个时候会有一些感情的在往上进展的能量也会有。好，反正最靠近的能量是下周，所以下周有任何邀约什么，赶快出去哈，他可能就会有一些更紧密的互动吧，可能会有吧哈。如果你已经感受到是谁，下礼拜如果有这个就赶快去，好，下礼拜能量还蛮强的。好，他的人的个性上的优点哈，来我来辅助一下，好奇一下哈，日本的神谕卡看给的讯息是什么？
来，第一个，他在感情上的优点是赤天狗。讲的是说他是一个蛮有远见的人哈，他是一个很容易看准时机的人，他的时间点、时间感很好所以找他去安排很多跟时间有关系的事情，他都会安排的哈。他的时间的敏感度还不错哈。来，再来这个，我今天还在想说，我从来都没有抽到这组牌就有。他是一个运气非常好的人，他就是你常常遇见的时候，好像什么事情他都能够化险为夷的那个人，所以常常跟在他旁边分享他的好运。很重要哈。好，再来是3张动物灵卡，给你一些最近的生活的建议，或是这组牌的建议哈。第一，哎呦，这张牌怎么一直抓不住？好，这张牌讲的是说近期。如果你很好奇一些你陌生的东西、不熟悉的东西，就尽量去好奇，那边好像会有意外惊喜哈。好，那这张牌是说最近这张牌好常出现哦。这张牌就是说最近如果你有一些想法上的低谷或想不通的事情，记得去找你身边你觉得很有智慧的人去问他。我们要再次提醒，不要找你的好朋友，除非他是很有智慧的。我的意思是说，要排除掉你的最好的朋友去问，你要去找你觉得很有智慧的人去问。他可能不是你最好的朋友因为他更容易化解你内心的，因为他有一些绝对客观的角度啦他能够立刻找到方针来帮助你好，这里我看一下，这是这里在说最近你跟你的朋友的关系的一些基本界限、底线好像画得不清楚最近可能要坚持一下你的原则。最近有些你跟朋友关系上的原则变模糊了，你要把它找回来，或是坚持一下如果被擒了的话，要表达出来要表达出来。最近有一些人踩过线了，然后你没有阻止，然后不是对方的错，是对方不知道所以你要告诉他。好，3号牌就这样那我不认为3号牌跟前面的影片有重复讯息，我觉得它是一个新的线所以你可以体会一下。那谢谢你们来听祝福你。